大家好，我是 Asian Verse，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将引领您迈向未来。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一个在这个 Bybit 这个平台上面赚一些额外的零用钱。那首先我们已经来到2022年了这几天的币价其实有点不太漂亮了我们可以看到呢，基本上比特币的价格跌了5.8%来到台币的119万多，OK，以太坊跌了8.35%，OK，我把这个价位改成美金好了，这样子比较好算因为平常用美金计价习惯了。比特币跌了5.63%，来到43,148美金；以太坊跌了8.3%，来到3,432美金；BNB 跌了5.51%，来到479.29美金。Tether 泰达币稳定币没有什么涨，当然，Solana 153.4，跌了6.05%，等等等等等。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市占率，比特币市占率占所有的虚拟货币的市占率39.5%，以太坊的话19.8%。然后全世界目前台面上加密货币来到16,482种，交易所的话455间。然而呢，我们可以发现一个现象，就是呢，在去年应该是说在倒退到2016年左右在刚开始那个 ICO 热潮啦，进展到那个 IEO 热，不是 ICO，说错了，那个 SDO 热潮啦，ICO 热潮啦，然后一直到去年的 DeFi，OK，去年2021年非常非常夯的一个 DeFi 的一个现象，Avalanche 啦。AVAX Uniswap、Uni Aave AAVE 等等等等，Pancake Swap、CurveDAO Token 等等等的，一直到现在非常非常非常极度火热、极度夯的 Decentralized Mana、Axie Infinity、AXS、The Sandbox、SND、Gala 等等等的然后现在元宇宙，OK，现在元宇宙也是一样，Decentralized Mana、Axie Infinity、AXS、Sandbox End 等等等之类的。然而，我们不能忽略的应该是说现在一直到接下来的，可能是2022年的，基本上现在2022年的大趋势吧，会是一种叫做 DAO，怎么把它 Lucid Lens 来的？Sorry，你再试一次看看，BitDAO，DAO 会是 DAO 的天下基本上会是 DAO 的天下，个人确信应该是这个方向没错。目前 BitDAO 一枚在1.94美金昨天在2块美金，现在跌到1.94美金，其实还蛮抗跌的。OK，那何谓 DAO 呢？DAO 是投资治理型代币。OK，那它意味着网络世界近年出现一种叫做 DAO（Decentralized Autonomous Organization） 的产物，中文名为分布式自治。组织什么是 DAO？要了解这个东西，首先要了解是什么公司，其有几个特点。第一，公司是一个虚构的法人，独立于其所有者，有自己的独立身份，可以永久存在。公司本身具有被有财产、雇佣人员、签订贷款和合同的权利，而且可以起诉，同时也可以被起诉，等等等等等等等。其实 DAO 的最大的特征就是，投资者不需要成为日常管理的一部分，这种角色和职责分工是公司一个重要特征，持有者可参与项目决策。好，那基本上 Bybit 上面的 BitDAO Token，Bybit 上面的 BitDAO Token，Bit 就是这种就是这种投资治理型代币的一种。那么今天要来稍微的跟大家介绍如何用 BitDAO 的代币呢，去赚一些零用钱。怎么做呢？首先第一重点摆在前，非常非常重要各位。在 Bybit 的平台上面进到这边，然后进去账户安全，然后身份认证这个部分呢，
必须完成 Level One 哈，必须完成 Level One 的基础认证，包含什么？完成国籍、姓名、证件号、基础资讯认证，还有完成人脸认证。基本上呢，身份证正反面或者是护照的那页照片页加上封面，然后姓名等等等，然后人脸认证完成之后呢，就可以完成认证。过程非常简单，强烈建议在 Bybit 的 APP 上面进行这个过程，OK，进行这个动作，大概半个小时内就可以认证完成了，非常非常迅速。然后在这边要特别提醒大家一点，就是呢，YouTube 毕竟是一个国际化的平台哦，听得懂中文或者是普通话的不只有是台湾地区而已，或者是中国大陆地区而已。但是这边要特别提到，就是 Bybit 不向一些司法管辖区的用户提供产品以及服务，其中包括美国、中国大陆、新加坡、加拿大魁北克省、朝鲜，也就是北韩、古巴、伊朗、克里米亚、塞瓦斯托波尔、苏丹、叙利亚或我们可能不时自行决定终止服务的任何其他管辖地啊，各位注意哦，如果您是来自这些地区或者只有这些地区的护照或者是身份证的话，先跟你说声道歉了哈。来自这些地区的人很可惜的没有办法参与到这样子的一个赚额外零用钱的活动，OK？所以要注册之前呢，在兴致勃勃的要去参与这样的活动之前，请确认您不是来自这些地区，或者是说您的身份证或者护照在进行实名认证的过程当中是不需要用到这些地区的身份认证的。OK，这些地区以外的人民们是可以参与这个上面的这个我即将要介绍这个活动的。好，现在讲到重点。怎么参与呢？首先，OK，当然你要认证完成嘛，哈，认证完成之后呢，请确保您的钱包里面，哈，就是现货钱包里面有足够的 Bit 代币，足够的 Bit 代币。那基本上每一个所谓的 Launchpad 上面的项目呢，它都基本上强制，OK，基本上强制的，哈，是必须的。你必须持有至少，必须持有至少，这个我把它切换成中文一下，中文繁体。你必须持有至少50枚 Bit 的代币，OK？也就是说，现货账户、WiFi 账户以及合约账户中的 Bit 日均余额必须达成或高于至少50枚，相关数值将做45入取舍。OK，然后呢，怎么参与呢？这个平台它在一段时间内哈，尤其是这个 Casta 这个代币，它是2021年12月31号到2022年1月4号之间进行一个钱包现货钱包的快照拍照，All right，之后呢，您可以在现货账户中为新项目提交一定数量的 Bit，为此你必须在订阅期间内点击立即认购，OK，立即认购，一定要点击这个立即认购按钮，你才可以真正参与到，请您提交的 Bit 数量将被锁定，在最终分配 Casta 前无法进行划转、提现或交易。基本上被锁定的时间大概有6个小时啊，因为基本上当天这个项目可以开始认购的时候呢，的6个小时之后就开盘了，OK 就开盘了，所以不用太担心啊。基本上被锁定之后6个小时之后呢，这个代币就开盘啊。那我总共我的 bit 数量啊，我的 bit 数量也只有，我的 bit 数量在哪里？不好意思，我的 bit 数量只有223枚哈，2223.77386101，我被分配到46.6834000000的 Casta。OK，这个分配额哦，它上面都会注明的哦，参与人数77501，总投入金额哇。这个数字怎么念啊？1亿4千万吗？对，1亿4千万多枚 Bit。对于 Launchpad 分配的总数2500万枚 Casta，价格1枚 Casta 等于0.01888 BIT，个人上限
代币分配9500 Tesla 哦，就是说一个人最多只能被分配到9500枚 Tesla 而已。然后我收到46.6834枚 Tesla。好，那么各位可以看到哈、哦，在过去的一两三个月了啊、哦，这个 Launchpad 上面也推出非常多的不同的项目，IZI、REAL、SIS 啊，小康更多 PTU。GNE、CBX，然后 BitDao 就是 Bit 的原生代币，OK，Bybit 的原生代币。那么我的现货钱包里面呢，基本上，像 USD 稳定币是我自己买的哈，PTU 的话3.3951没 PTU，SIS 当时真的被分配到非常0.0688，所以 Casta 是这一次最有感觉的一次，OK。不过我当时被分配到这其他的币种的时候，我的 Bit 的那个代币也比较少一点哦。G 0.2136，IZI 哦，我 IZI 有被分配到这么多枚，我都忘记21.6847。然后 REAL，我记得我 REAL 我要去卖掉了，那个时候卖掉多少我都忘记了啊。总而言之，这个是一个蛮好的，如果可以把它讲成撸羊毛也可以了哈，就是蛮好的。赚零用钱的一种方式，因为你只要持有 BIT，而且 BIT 未来基本上是看涨的，未来应该是基本上是看涨的，因为我都说了嘛，今年到未来会是到这个治理型代币的一个趋势哈，在今年到未来这样子，每年的虚拟货币市场、加密货币市场在每年都有每年的不同趋势，然后去年我刚刚说过是 DeFi，那今年到跟元宇宙。还有那个 NFT 应该会蛮是有趋势，或会蛮是有一个蛮爆炸性成长的一种代币了哦。不过以上言论不代表本人立场，然后也不构成投资建议哈、哦。最主要是不构成投资建议，所以大家如果要投资的话，投资也是一种任何投资都有风险，所以自己请自己斟酌一下，然后自己控制好啊、哦。好。那么在基本上变成现在1.941了，OK。然后提到另外一点呢，就是当您认购完 Casta 之后，一种操作方式是在它一开盘过后的可能半个小时内吧，就尽量把它挂单卖掉，这样子可以允许基本上可以确保赚到第一波了哈、哦。不过本人是打算持有币，不太急着卖掉，当然价格荡下去。也许之后会涨回来，这个很难讲哦。也许之后会涨回来，这就是要看情况了。不过就是，反正我就放在我的钱包里面，我不是太担心啦，我不是太担心哈。我目前就持有在钱包里面，反正接下来不同的代币种类会越来越多，基本上只要有认购，只要有跟上它 Launchpad 的一波，那基本上就可以去做认购动作，然后它就会分配一定的金额给你这样。那当然，在这边你的 BIT 数量越多的话，你越有办法去认购更多数量的不同的 Launchpad 上面的代币，那这样子相对就会被分配到越多这样子，被分配到更多啊，这样子等等的。好，那么今天就是大概是我在这个对这个 Bybit 这个一个简短的介绍啊。那如果想要注册这个平台的话，我会在下面的那个资讯栏里面放注册链接，请透过那个注册链接去做这个注册动作，也可以得到一些趴数的反馈。然后我也会在我的频道的影片内容里面不时的更新一些关于元宇宙，尤其是像 Next Earth 的那个一些更新进度，加上一些虚拟货币界、加密货币界一些蛮有趣的那个更新以及额外的介绍。那希望在未来的时间里面，各位的交易都会顺利，各位也可以赚一些额外的钱这样子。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麻烦也帮我点个赞，然后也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我是 Asian First，我将你带领到未来去。OK，那今天我的分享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一次再会，谢谢收看。